节首日由陈林九、邱风泽、九哲 CP 打头阵，邱风泽还找来准歌后接班人艾薇一起演唱两人的最新单曲。我们在人生迷宫，在不求我，做出这不变的不错，有人一起寂寞，那就不算寂寞，你的心跳用来过河。你要是还嫌弃助阵 Keep 领陈芳宇接力开唱，唱到经典歌曲《爱你》时，更是引来全场观众大合唱。晚间歌手轮番上阵，台钢雄鹰啦啦队员安之轩也来了。我就要我疯狂的执念，至少我总是会难一点。卡莉怪妞这次特别准备了国王以道具，带来精彩的舞台表演，最后由韩国女团妈妈木成员华莎担任压轴演出。歌曲 Maria 结尾，高雄樱花季音乐节第一天就让现场嗨炸。即便新闻张雄刘璇 S 小组高雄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